关于金融数学与金融工程的区别，其实在我看来，就是金数更多是创造模型，金工则是将创造的模型用编程的方法来实现。所以在看专业开设课表时，也能发现金数的课多是数学课，比如随机、时间序列、计量等，而金工则更多的是计算机方面的课，如 R、数据挖掘、C 加加等。在美国，第一批华尔街资本家不断地开始运用高频算法、数据挖掘等进行交易后，金融工程这个专业就变成了香饽饽。美校的这个专业的含金量也比别的国家开设的这个专业来得高。在英国，也有不少学校会单独开设金融数学专业，不过更多的是同时开设两者。以曼彻斯特大学为例，同时开设了这两个专业，不过两者课程重复率高达70%。当然，在这边我们不谈两个专业的优劣，至少就这两个专业的生源来看，不分伯仲。